掏心掏肺的付出，不是换来一生知己，就是换来一身伤痕。倾心倾情的守护，不是得到一份真情，就是得到一次教训。时间是一双慧眼，把好人坏人一一分辨，岁月是一场考验，把真情假意慢慢提炼。再美好的誓言，也有现实帮我戳穿，再热情的敷衍，也有感觉让我体验。从热情似火到无情冷漠，不是一天所迫，从真心在乎到无心陌路，不是一人所为。别等到物是人非才想起什么是真的爱，别等到斗转星移才明白什么叫回不来。这些年我看透了，执着了不该执着的情，伤到了自己，不如趁早放手。这些年我懂得了留恋了不应留恋的人，卑微了自己，不如早点忘记。时间的沙路不停地流，谁又能走谁又能守，看人不能看表面，日久必现原形，品情不要品随行，莫那才能见情真。更多情感哲理美文，如果喜欢本视频请分享并订阅本频道。